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你后来离开了航空产业嘛，然后你当时离开的原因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吗？一大部分原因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没错。你可以大概描述一下当时大概是一个怎么样的状况？当时就是疫情爆发之后呢，航空公司航班全部都取消了，然后你基本上就是班也被取消了，所以你就是在地面上等公司告诉你下一班什么时候飞，你就是无止境的等。然后，因为我们空服员一大部分的薪水是来自飞行津贴，就是你有飞，你才有这个薪水。哦，所以空服员不是固定月薪？不是，就是你有底薪，但是你飞越多，你拿的钱越多，因为你可以把这些津贴全部存下来，因为他给你飞行，你只要有飞，给你飞行津贴，然后你可能在当地还会给你一个补贴。就是当地的花费的补贴，这听起来像业务一样。所以你之前一直以为空姐就是固定的月薪。没有，你是靠这个，你很大部分是靠你的飞行津贴去增加你的收入。短程的航线跟长途的航线，它的飞行津贴会有差异吗？差很多，所以它不是按照时薪去付，是按照距离去算。对。只要你在飞机上的你上飞机之后，飞机一起飞就是算你那个时数，然后会给你一个薪水，用时数去算薪水，但是在当地还会给你在地的一个补贴，然后让你去吃饭啊，让你去就交通啊等等的。但是你飞行的航线是公司配给你的吗？对，你不能跟公司说啊，我就是要多赚，我全部都要飞长途，不能。没有，我们不能选。那这也蛮随机，就等于说你的收入有一个浮动，然后完全取决于航空公司配给你什么航线。但是航空公司会尽量让每个人都公平一点，就是会尽量分配给大家差不多的时数，他不会让你一个人飞很多，或一个人飞很少。但是他会有一个固定的时数，但是你可以去跟别人换班。OK。对。所以你还可以私下换说，那个你刚好，但是也是有一些限制啦，你不能就是因为他会要规定你一定要有足够时间休息，所以你不能一个人一个月飞超时，你懂吗？ 他会你要时间去休息，然后不然到时候他们也会有责任嘛。对，所以基本上还是会有一些限制，但是你可以比如说你可以一个长班换2个短班，类似这样子的方式去换。然后可能一个长班跟2个短班其实也不会差到太多。对。OK， 那这样合理。对，因为加上又有飞行时数这个天花板限制，所以也不太可能说有人他会规定时数的。对，你不能一个人不能飞太超时，你不能狂飞猛飞啊，有个人完全不工作，没有，他不会有这种情况发生，除非你真的很资深，像那种连续狂飞个半年，然后退休躺个半年这样，那没有办法。对，因为公司要确保你的时数是在就是规定范围内，不然你飞超时，到时候身体出状况，你会怪他嘛？对啊。我刚刚讲到就是疫情的时候，我们话题偏了。对，那时候就是因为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会飞，那时候就是一直航班被取消嘛，所以就那时候就等了很久，然后只拿底薪，完全没有津贴。所以那时候就是在香港生活费又比较贵嘛，所以那时候就蛮辛苦的。所以我方便问那个时候的底薪大概有多少吗？那个时候底薪才台币3万多块，然后在香港。对，就是你光听会觉得哇，你3万多块你完全不用工作，蛮爽的。可是在香港啊，那物价跟台湾是不能比的。对，那物价就是台湾大概4倍吧。但是以当时疫情的情况，纵使是有底薪的，你们会有感觉到裁员的压力吗？会担心啊，因为就是你一直无止境的在等啊，你不知道什么时候解封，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可以继续飞，你就是拿着底薪，然后一直在等，一直每天就是在等公司，就是在 stand by 等公司跟你说下一班什么时候飞，那种情况其实是很焦虑的，因为你就觉得万一这个情形一直下去，公司就一定开始裁员嘛。因为我们那时候国泰连美国的一个 base 好像 Boston 还哪里已经收起来了，直接收起来了。所以你就知道说那一定是人手，他们就是会可能过剩的，觉得要开始裁员了。而且那时候就算可以飞，应该也会有很多人不敢飞吧？对啊，自己也会很担心。所以那时候我们那时候其实很多组员是跑回台湾，就躲在台湾等，就干脆回台湾等，因为在台湾你还可以靠家里吃家里，然后存点钱，因为在香港你花费很贵嘛。因为那时候真的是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从3月等到快9月。哇，那等了至少半年多。对啊。所以等于是那段时间让你重新
反思了一下职业发展道路，没错，对。然后后来决定离开航空业。对，就觉得说好像不能一直这样等下去了。所以你那时候还有跟你同期的人，然后现在还在航空业吗？有，但是我知道那时候疫情之后，基本上台湾籍的组员很多最后都被就是请回家了。但是后来等解封之后，很多我同期的朋友都还有再去考别的航空公司，继续当空服员。OK， 就等于是又回到了航空产业里面。对，就是一直是回国泰重新考一次，或是说去到别一家航空公司这样子。对，还是很多的。台湾现在如果航空业，你在台湾的国籍航空当空姐的话，它的月薪大概有没有一个 range？ 我觉得要看年资，看你一进去跟你做5年10年，一定是有差别的。现在假如 OK， 以我们这个年纪，我会觉得在国际航空起码有9万10万吧。那很不错啊。对啊，就全部加起来，加上津贴什么，我觉得应该有9万10万吧。因为我2017年毕业的话，到现在也工作9年了，8、9年了。假设你那时候就做航空空服员到现在，我觉得应该有9万10万左右。就等于是你离做舱长也是一步之遥。这个就可能要看各家航空公司的规定，对于做舱长的规定了。对啊，因为做舱长在国际航空，通常做舱长是真的是年纪比较资深的，你起码要30-40岁，不然你很难，起码要40岁以上吧，我觉得。对，不然你很难管那些下面的空服员。我一直想问一个比较尖锐的问题，就是希望不会得罪到你啊。但是我蛮好奇，就是当你空姐，假如说你做了3年、5年、7年，因为它的本质是服务业，所以当你想要离开这个产业的时候，你势必得面临一个问题是，你在其他产业衔接上面的职业技能会有一个很大的学用落差，然后会有一个很大的壁垒。那你们刚刚你也提到，在这个航空产业里面，很多人会因为这个环境，然后这个的工作的重复性，然后会想要离开这个产业。反正你们也体验过了，可是你们会不会有这个焦虑？我相信一定会有啊。就是你们这个焦虑，在开始想办法进到其他产业的时候，你们这些同期，包含你自己个人，你们是怎么克服这些障碍，然后去进到不同的产业的职业道路里面？所以就像我刚刚讲的，我那时候就是想说，我一开始做我就知道我不可能做一辈子，我就是在比如说30岁以前就一定要离职，就是你起码那时候你还可以重新学习，因为航空业真的就是你，尤其是空服员，你就是基本上除了服务业以外的技能你很少，因为你能用到的技能都在飞机上，比如说逃生技能啊，那些医疗知识啊等等的，都是很 specific， 然后只有在你飞的时候会用到。对，所以那时候我其实就知道说自己不会做一辈子，然后我也是想说，因为这样想说，在年轻的时候一毕业先去做，才比较好容易出来，比较好容易重新开始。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多学习吧，因为其实我工作也都是做中学嘛，很多东西其实你不觉得台湾的底薪都不管你做什么产业都其实差不多嘛，除非你当医生或是你当可能律师，对，就有狮字头的可能不一样。对，其实你做什么好产业一开始都是一样的都是一样的薪水，然后你就是都是学，然后慢慢去习惯怎么做这个工作，所以我觉得那时候就是保持开放的心态吧，想说我早点出来，我还可以重新开始学习，还不会太晚。对。但是如果你真的到30-40，可能接近中年人，然后才离开航空业，那真的就是会比较辛苦。你基本上除了服务业以外，你很难去，也是可以，只是你会更辛苦一点，从头开始一个你的职业道路。那这样听起来，感觉大家应该会有一个默契，说一开始一进来就有一个意识，说这个工作我不可能做一辈子，所以我可能会在当空姐的期间，我会开始准备其他工作领域的东西。对，很多人是这样子的，但是我还是有同期的朋友继续当空姐的，还在航空业服务的，还是有。对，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说，哦，这是个铁饭碗，就是比如说你在华航、长荣这种大公司，不会倒啊，不可能倒啊。你就是一直飞，一直飞，一直飞到真的不行了，转内勤就好了，转地勤，你还是在这个好公司，就是大公司服务，只是可能职位不一样而已。对，所以对很多人来说，他们看重的是那个公司，不一定是那个职位，就是空服员是前面的。对， okay. 等他们觉得是要怀孕生子了，要照顾家庭了，我就退下来，我就当内勤、当地勤、当办公室里面的职员，这样子。也是因为公司本身够大，所以有这个内转的很多选项。对，所以很多人是空服转地勤的，或是说
就一直当空服员，但是比较少啦，在亚洲真的比较少看到做到年纪很大的空服员。跟美国就很不一样。我觉得这大部分可能也跟家庭有关系啦，就是因为你到了一定年纪之后，你得回归到家庭，对啊，然后可能得要有一个比较能够稳定上下班的时间。而且在亚洲，对亚洲来说，我觉得亚洲文化来说，你还是会希望你有一个比较体面的职业嘛。就是你到了30-40岁，你还在做空服员，好像听起来不是那么的好。一开始你年轻的时候觉得很光鲜亮丽，可是真的比较少，相对来说比较像美国来说，比较少人到了30-40岁还是在当空服员的。确实是真的比较少。但其实确实，我刚刚没有想到这个问题，就是你提到说亚洲文化里面，大家不会可能到了30-40岁之后还很有自信的说，我是空姐。对，因为这个我公司的前大老板的太太，就是空服员，在那个 Delta Airline。然后服务了30几年，35、36年吧。然后我常常听我以前的大老板讲他太太飞行的一些故事，所以我那时候其实没有特别有想法说，我怎么年纪那么大了还在当空服员？因为在美国其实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很平常，就是你看的空服员都是年纪很大的，或是各种体型都有，就他们就是很做自己。可是，在亚洲你就觉得这不应该出现在飞机上面，这个年纪的人，或是这个长相，或是这个甚至是这个年纪的身高或怎么，就是会被 judge，you know？所以其实航空公司不会说，不会明讲，但是他们就是在面试的时候会筛掉，所以就是一个潜规则，你会觉得说，我怎么会没上？很直白，就你长得不够好看，你不够高，或者你不是他们的标准。你不是他们那个乖乖，比如说长荣就是有一种给别人乖乖的感觉，你就听话，学姐、老板这样子那种听话的感觉。如果你不是，你如果比较主见、比较剽悍一点，你可能就不会被录取。对，可是在美国这样是违法的，所以你各种人是各种身形都会有，但是在亚洲 no， 他们是有潜规则的。也难怪台湾的航空公司，你要是没考过，他不会告诉你原因。对啊，被告死。而且你基本上很难看到那种 new hire 是来30岁以上的，很难。就算你长得很年轻好了，可是如果一看你这个年纪，他们直接把你刷掉。他不会讲，可是会把你刷掉。对，确实蛮残酷的。对啊，因为他们就是要年轻的、新鲜的肝，然后愿意服务，然后因为你就是最年轻，所以你什么都愿意做，然后你是最为公司卖力，你不会就是老屁股，然后就觉得我这个为什么我要做，然后我想要罢工什么的，你懂吗？所以他们其实都有潜规则的，就是他不会明讲，可是其实你在面试的时候都会把你。好黑暗哦！是的，筛选可以筛选的这么黑暗，像选妃一样。因为你看，每次空服员招考就是几百个人海选，一开始是几百个人刷，他不可能每个人告诉你的原因啊。这个长相他不可能告诉你呀，you know， 这个长得歪七嘴吹歪嘴巴的不行，是不是？这个长得怪怪的，这个不是公司审美标准，他不会告诉你，所以你就是自己会知道我可能这一关没做好，或是我可能就是不是他们的审美标准等等的。或是我觉得年纪就是比较年长一点，他们把你刷掉，就是各种原因都可能。对，也难怪大家都想趁着毕业的时候年轻，赶快先到航空产业里面卡一个缺。没错，所以那时候我也是这样，当时是这样想说，就早点去体验一下，然后体验过了我就可以结束，就可以离开，赶快再回到正常的人生轨道。但你那个时候在飞国际长途的时候。我相信你刚开始飞的时候应该会蛮兴奋、蛮开心的，因为飞到不同国家，然后有休息时间可以出去转一转、看一看。当你飞久了之后，你还会有这种想法吗？因为我其实没有飞到真的很久，所以每一趟旅程对我来说都还算新鲜的。但是有一些，比如说不过夜的，或是很短很短的 layover 的那种，你就会觉得很累。就是你是来回班的话，很累。比如说香港、台北、香港，你一定是飞机送过去又回去。那或者说有一些你就知道那几个 route 的客人不是这么好搞，你就会觉得很心累。对，还有比如说飞印度啊，或是飞哪里啊，那客人不太一样嘛，你就会大概知道客人的习性是什么。欧洲的啦，然后你会大概知道客人习性是什么，你就会心理准备说，这班会很难搞。OK， 你大概会知道，对，所以但有些班，比如日本，我就很喜欢，因为日本我们有一个航班，东京是过夜时间很长，你就是完全有时间去 shopping， 然后吃东西、买药、买美妆什么的，然后就是好逛，然后又津贴多，就是有那种好班，然后客人又很 peaceful，
就你大概飞久，你就大概会知道说哪些点是好的班，哪些点你要皮绷紧一点这样子。对，有什么 people 可以让你都飞好班？不太可能，不太可能，除非你真的很资深，然后你可以换跟别人换，但别人都会想到那个班，所以很少人会跟你换。对，你可能要求别人，或者有些人用买的，比如说我给你多少钱，你会就跟我换班。对，有些人是会这样。对、为了求好班，那是不择手段啊。或者宁愿就是我不要，就是把班就 remove 掉或什么的，就是可能赚少一点，他们不介意的话，就看看谁会想要赚这个钱，就把它跟别人换这样。对啊。每个人点不一样啦，对，而且每个人对于自己喜欢的航班又不一样。有些人喜欢少的，人越少越好，我就是服务的人，我就可以休息。有些人是喜欢钱多，有些人是喜欢看目的地去哪里，所以不一样。对，对每个人来说不太一样。对，每个人点不太一样。那你最注重哪一点？我帅哥最多的吧？No， 我是觉得人越少越好。我就送个餐，然后就几只小猫送一送，我就可以旁边休息了。对，然后对，但是你说可以跟客人聊天啊什么什么的，但是如果人多，真的是你会冒人整趟冒人汗，你就一直到处跑，前面后面到处跑，然后如果遇到乱流，你可能还要再等。然后，但是我们 SOP 都要做完，比如说我们都是会先长班的话，一定是先送饮料、送餐，送完餐再送饮料，就是你要在时间内抓好，然后出餐什么的，那真的是会很 stressful sometimes。对啊，对，因为其实我个人搭长途飞机的经验也是感觉像喂猪一样。对，就是感觉时间到了，那个对闹钟到了就开始送吃的。对，我们就是要让客人吃饱睡饱吃，就是让他们睡觉，你就不会烦你。对，因为你不给他吃不给他喝就开始闹，对，他就开始跟你要东西，跟你讲话，跟你搭讪，跟你现在看起来像在带幼稚园一样。没错，我们就是让他们吃饱睡就好了，就是安静，就是不要吵我，就是我们的目标。对你有什么绝招或 people 能够让客人立刻闭嘴吗？把灯关掉也没有啦，但是我们就是吃完之后就是开始关灯，然后躲起来，我们就躲在后面。然后客人如果真的要什么，大家都睡了嘛，他可能就会跑来后面找，或者就按那个钮服务铃，对，就是只要开始关灯了之后，大家就会开始闭嘴了，就是大家就会吃饱就开始睡了嘛。所以诀窍是关灯这样。对，就是对，我们通常都是会先送完餐之后，然后没多久上完厕所，再开始关灯，然后就让大家进入睡眠状态。我以为关灯是机长的指示。是啦，但是通常就是会是在你吃完饭之后就开始关灯。OK，所以你真的故意跑到桌边，不小心压到开关灯关了，全部给我睡觉这样。没有，反正我觉得最好 people 应该是说，就是让他们吃饱，因为饱了就想睡觉对，让他们进入睡眠状态，就是不会来烦你的时候。不是俗话说得好，成年人最好的安眠药就是给他一碗米饭，没错，吃淀粉。对，然后就是我们会备齐所有的零食，就是他们只要饿了，赶快塞零食给他们，然后让他们就是不要跟你要他的东西，这样子。对。说到食物，因为每一家航空公司不同国家航线，他自己航空公司准备的料理其实都不太一样。对，会在地化。但是你们空姐在飞机上面吃的机餐应该一样的，跟客人是一样的。OK， 对。但你们应该是有选择权的吧？你应该不是说吃顾客挑剩的吧？通常餐都会多备多准备，所以你是基本上是可以选择的，除非真的是有比如说超载或者是比较特殊情况，然后你没办法选择，但基本上都是可以选。你也要吃2份也可以，就是只要有多的我们都可以吃。但一般你不会吃那么多。客人会吗？客人通常应该都会多要吧？客人其实我们如果有多备的话，客人要我们是会给的。对，因为你们做把控嘛。对啊，我们会。那我们就你可以多吃个2-3份，然后刚才讲说不好意思我们没有了这样。也可以，对。但通常我们都是会给，因为反正你丢掉啊，如果不吃也丢掉，我们通常都会备啦。OK，客人要的话就给这样子。哇，那这样听起来蛮浪费的，没吃完也是全扔。对啊，但通常他们会根据你的乘客人数去备餐，不会说真的差太多。也合理啦，因为成本把控。对啊。你自己有比较喜欢吃哪一种类型的机餐吗？我其实主要吃西餐我会觉得西餐还是比较简单，然后不太油腻。
对，因为是那个时候嘛，你那时候还年轻的时候飞，对啦，对吧？你看像我们现在这种难得回家，吃粥吗？不是中就有点过分了嘛，就是好不容易回去，可能硬要搭个华航或长荣之类，能够吃台湾料理这样，吃个家乡菜这样。哦，对啦，可能现在那时候可能就觉得，西餐比较吸引我吧。对，或是我就觉得，我不知道，看哪一个比较多客人选，我就会吃哪一个，也不会特别去喜欢哪一种。而且有时候自己会带东西啊，不一定都会吃飞机餐。我们是可以自己带东西上去的。对， okay 比如说机场有什么小南门豆花，也会下去买一下。还有组员会一起下去买，还有员工折扣这样之类的，对，有。对，我之所以会知道，是因为我国中同学他在机场工作，所以我每次回来的时候，他都会在机场买员工餐给我吃。我们都会看，就是哪一个飞机门，哪一个 gate， 然后就知道那边有什么，二航哪一个有什么，下去买这样。我们大家就组员一起买，之前都是这样。飞机餐吃腻其实就是那样，就是一直吃都是那样，除非你想省钱，不然通常有些人会自己带。这样听起来你们伙食费也省啊，因为你们在飞机上可以跟着吃机餐。对啊，可是吃久了你真的会很腻耶。真的会很腻，对啊，我们就都吃那些东西。对，有些人还是会喜欢，就是不吃，然后到当地之后去吃当地的美食。比如说你到德国就去吃猪脚，you know， 就是会到日本就是去吃一碗拉面。就是有些人还是会宁愿不要省这个钱，然后去享受一下。幸好你说去德国不是去喝他的啤酒，喝完再上飞机。但通常飞德国会过夜啦，因为是长程的。你们通常在这个问题可能有点偏了，就是你们在做空姐的时候，如果你们到国外的时候，有哪些必备的 app 手机是一定要有的吗？就是应付这些 Uber 吧，我觉得 Uber， 然后之前会有一个，比如说外币换算啊等等的，好像没有特别一个 app， 那时候就公司的 app 吧。对啊，主要就是当地的，比如说交通啊，你要处理，然后你可能要知道你要去哪里玩，或是叫餐 Uber Eats 等等。对。这样听起来还蛮基本的，就跟一般的旅客其实是差不多的。对，因为你就知道说，你到那里大概要干嘛。有时候你已经去那个地方太多次，你可能就宁愿在饭店里待着，省钱，调时差。也合理。这样子，对，就是如果你已经很习惯那个route，因为而且有时候你到一个地方目的地，它的饭店如果不是在市中心的话，你其实出去也很麻烦对，然后就会空姐会结伴，比如说一起搭车或干嘛。对，而且有些国家你没有车你也不方便。对啊，或者比较危险的，你也不会想到处跑。对啊，而且我们也要 make sure 就是回程的时候你要有体力的，所以通常都会休息，然后调时差等等的。对啊，所以也不见得每一趟都是出去玩或什么的，也要看你的时间。但我感觉以你的个性，你应该每一趟都出去玩。我尽量啊，只要是第一趟我没去过，一定出去玩。年轻啊，不管多少时间都要出去一下。在马路上走几步路也是出去，享受一下不同的空气。你有经验是那种出去玩然后差点赶不回来那种吗？我还没有这么狼狈过，但是就是有真的只去吃一顿饭，然后赶快回来的那种。然后马上换衣服梳洗，然后整个又在包头发什么，因为你一开始做的时候一定是很不敢太大意的，因为我们这种工作不是你自己做好就好，你是会干扰到整个 team。你有碰过那种玩疯了，然后来不及回来搭飞机？有啊，找人的啊，然后真的大家你会觉得这个人在干嘛，就是会觉得好倒霉，然后就会觉得说大家等他一个，因为我们都是会搭组员的车子到那个 hotel， 然后再到机场的，所以你如果赶不上会很麻烦的。那时候我们一开始大家也不想连累别人嘛，所以都是很战战兢兢。所以你真的有碰过那种没来得及赶上飞机，飞机走了，留他一个人？没有，不会有这种事，没有遇过这种情况。他是可能搭不上组员车，然后自己叫 Uber 到机场的。对，还没有玩到那么疯。没有，那个有点太夸张了。OK， 对，但应该有听过类似的事情吧？这种也不会完全不理他就直接飞走，应该是说会想办法去找他这样子。你们会有那种某种LINE群啊，很大，然后里面全部都是同公司的空服员，说那个谁谁谁没有赶上飞机，或者某某某那种八卦群。我们当时公司是有自己的 group chat 是有，然后就会有人，比如说这种人就被列黑名单，就是会被大家会去知道这个人
干过这种事情。就是那个应该不会公告在公司的群组里面，都是那种私人小群流传。私人小群，对，这个人就是会有一个绰号这样子。所以其实就是你待久，如果你的名声很容易被大家知道，就是这个行业其实蛮怎么小的。然后如果你有做过几次比较呛的事情，大家其实是会说的。就确实各行各业都很小。对，但是这种是我们这个工作又是更比较 team involved， 就是你不是一个人独自完成的工作，你是一整个航班，你缺你一个都不行，因为你是有一个负责你自己的一个 section 的，然后你要跟别人一起完成的，所以你如果很雷，或是如果你很怎么讲，不是跟大家那么配合的话，你是很容易被大家讨论的。对。而且亚洲文化应该不会想要特立独行。是的，所以这个工作其实压力蛮大的。如果你不是一个很能够跟人共事的话，其实是会蛮辛苦的。我觉得啦，就是很多东没嘎嘎你要注意这样子。这样听起来，如果在航空业待久的话，你在软实力上面应该造诣都蛮好的。对，就是被磨练的。是被这个文化磨练。所以感觉太白目的人没有办法进到这个产业当服务业。就是你要在不该白目的时候不能太白目，就你自己要懂得收敛，你懂吗？就是你平常可能大拉拉一点没问题，可是真的是紧急事情，或是真的是在工作的时候，你就是整个人要换回来。OK， 对，就是该严肃的时候严肃。对，不然你如果太呛的话，你真的是会被就是大家拿来说。对，我感觉你对呛这个字还蛮敏感的。我只不知道怎么形容而已。对，反正那时候就是很，因为我刚开始做嘛，然后又你在这种产业真的就是每天都觉得压力很大，很大。虽然你觉得好像当空服员也没什么，就是空中服务员，但那时候你就是很怕连累别人，很怕拖累别人，然后问题怕自己问的很笨的问题，可是又怕不问的话，你做错事情。所以那时候就是我觉得压力其实蛮大，一开始。所以你觉得在这个职业里面，它主要的压力来源其实不是完全来自于客人，而是同事跟同事之间的人际关系。是，这个也是蛮大的压力，我觉得。因为假设如果你今天你看看，如果你今天是被那个人被说的那个人，其实你在别人都知道你的时候，你也会觉得那我是不是待不下去啦，或是你会觉得你其实就不好受嘛。对啊，你就不想变成那个人嘛，所以压力其实会蛮大的。而且又是这种团进团出的形式。对啊。那这样的话，会有职场霸凌的问题吗？会有吧？我觉得可能会有，但是不会明讲，就是大家可能会在背后说这个人怎么样，很雷，很强，或是怎样，或是会在背后说，但是应该不会到说很明显，除非是国际航空可能会有那种学姐学妹看他不顺眼，叫他做比较多事或怎么样的，我觉得多少会有一点。对，就是学妹可能会比较委屈一点嘛，什么都要做，然后就是要很尊敬学姐这样子。这种感觉跟我们男生的这种当兵文化有异曲同工之妙。很像，很像，应该都是差不多，我觉得。就是不会明讲，可是你就是被盯上了，你就完了。这样听起来，如果航空业不想做了，也蛮适合回到军中服务，因为这上下的关系都已经习惯了。那你没有飞去别的地方，没有飞到德国、法国、埃及、南非 ，OK？ 不一定要，如果你飞去友邦啊，飞去美国啊，那不一样。刚才有提到机餐的问题，我想追问一下，就是你们通常在出机餐的时候，有没有通常会比较碰到哪些状况？有，我们会有客人说，我想要2份，或是说我不够，然后才要的这种。那通常我们会跟他说，你就是可能等大家都吃完了，我多的话我会给你，这样子就是让其他等一下。那通常我们都是餐都会备够，所以一定是会多的可以给客人。然后所以基本上你在飞机上，如果你真的饿的话，你就可以不用担心，尽管跟空服员要，因为反正一定够。对，基本上都会够的。你只要等大家都拿完了，然后你再去要一份，我们只要有多都一定会给。就是我传统航空都是这样，有多话一定会给，不会去浪费。那还有另外一个状况就是泡面，对，就是你知道这种长程班机，大家吃完饭之后就开始睡觉嘛，睡完觉起来可能就饿了，就会要泡面。那我们其实飞机上都会备泡面。OK， 对，但是呢，我们最害怕这种情况，因为你只要一个人要了呢，就会开始。你就是会必须送出10碗泡面，因为只要一个人要，大家就会说我
然后就服务铃就一直响，你就必须一直泡面就是你要泡热水，然后这样端出去，然后你要 make sure 客人不会烫到，所以其实就是只要我们一听到有一个人要泡面，我们就会OK，it's time， 然后我就开始准备，开始烧热水，然后开始准备拿泡面出去，这样。对，因为那个泡面的味道的传染力实在太强了。对，很可怕，而且你只要一个人要，你就知道说一定是后面大家都会要。对对对。会不会小朋友给你要玩具啊，要扑克牌？会，但那个都还好，那就是给他就让他玩就好了。可是泡面就是很多 work， 你要去煮热，你要去烧那个热水，然后等它热，然后端出去嘛，然后对啊，等于就是更多事情要做，蛮有意思。你说泡面之外，你还会怕碰到哪些事情吗？还好我觉得都是要东西，就是你就给他就好了，比较少会有，我觉得我还没遇过真的很要求很多的客人。对，基本上就是要毯子啊，要枕头啦，要耳机啦，或是叫泡面啊这样子，然后要零食啊，要水这样子。对，或是一直问说，什么时候下一餐？什么时候下一餐？什么时候到了没？这样子。是有没有这么饿啊？一直问什么时候下一餐？就可能无聊吧，然后又睡不着，就吃完之后睡不着，然后又就是来烦你这样。有些客人会一直想跟你聊天或什么的，是会有的。但理论上公司会鼓励你们跟乘客聊天吗？应该不会吧？公司不会太管你，但是就是觉得你自己保护自己就好了。因为有些人无聊嘛，他就是可能要动一下，这长程飞机，他就想他到后面走一走，然后顺便看空姐在干嘛，然后顺便跟你讲话啊，you know， 就是然后说厕所要清一下啊等等的，就是对啊。那我们通常都是会蛮客气跟他们讲话，但是有时候有些客人讲太多，你会觉得他很烦，对啊，就是那种社交恐怖分子那种。对对对。我还想再追问刚才一块，就是提到搭讪那一块，对，因为你刚刚有提到说，虽然你没有很多被搭讪的经验，但是你肯定有看过跟你的机组员被搭讪的情况。有看过。他们通常会接受吗？还是大部分的情况都是？大部分都会推掉，就是会想办法让他回座位。就是来跟你聊天，你就聊一聊，可是觉得聊太有点过了，你就会说，这个警示灯响了，人家回座位喽，这样子。你们会有一个遥控器放在口袋里面，然后乘客开始搭讪的时候，你就让那个警示灯响吗？你不会没有，是没有，但是尽量会说，现在该回座位了，我们等一下要开始出餐了，或者等一下要开始服务了，就是你这样子会干扰我们工作，我们会把他赶走。对，就是如果他太夸张的话。那你有观察过什么样的情况下，你的同行的机组员会愿意接受那个搭讪吗？我目前没看过有人接受的，就是比如说要电话，如果他真的觉得 OK， 你给电话，那我们也不会讲什么。但是目前我好像没有遇过真的是接受，就是通常都是会跟他陪他聊天，聊一聊之后就回座位喽。对，所以这边还在跟所有的听众朋友讲说，像这种电影的搭讪情节，基本上不太存在，但是少之又少，真的是很少。对，除非我觉得是真的是熟客，真的很熟了，然后变朋友或什么的，但一定有啦，可是我没看过，就是可能还是会有啦，很多空姐可能还是会。熟客我能想象，就是可能某些商业航班，我可能某一个时间我一定要出差，然后我就会碰到同样的机组人员，那就很熟了，对，对，或是说有明星啊、艺人什么，我们就大家就会在后面今天那个谁33C 是谁，然后我们就大家会讨论啊。所以你们飞行之前，你们整个飞机的名单你们都会知道？其实地勤会知道，那地勤会告诉我们，比如说有些 VIP，比如白金会员、什么会员，这些你一定是要去跟他请安的，就是你要去跟他打招呼，然后给他一些 special 的 service， 对。但是这做的真的很细腻耶。对啊，传统航空都是这样的，就是我们会在 briefing 的时候，我们飞机起飞前会做个 briefing， 就告诉你今天有比如说哪几个 special 客人怎么样，有没有 VIP，你要去招呼，你要注意，或者这个客人需要轮椅或是干嘛，你要知道。我们都会小抄的，就是你要知道这个客人要特别注意。所以 briefing 完之后就换你们去搭讪。不是，briefing 完之后，对 ，I mean 如果是艺人的话，你就觉得OK， 这个有个艺人坐在这里这样子。你有碰过艺人跟你同一个航班吗？好像只有小咖的，没有那种真的很厉害那就不要提名字，这样有点伤人。对，就是没有这种，我们会我一定要签名，没有这种的，对。OK， 或是会有那种他是那个谁谁谁，我不知道是这样，对。目前没遇过大咖的。OK，
听起来好伤人。但是有听过说，前面投资人仓做了谁谁谁，但是我忘记是谁，但是蛮有名的。可是我们就在服务在后面嘛，所以不会去服务到他们。对。OK，可能投资人仓啊，或者商务舱这样子。OK， 好，那我看我们今天时间也差不多了，我们感谢你今天来跟我们分享这么多，没事，对航空业的经验，对，很开心能够跟大家分享。哇，你这个笑容看起来有点虚伪。下一集再来找我录。没问题，没问题，因为我知道你其实现在主业在房地产这边嘛，没错，对，因为我自己本业也是房地产相关的，所以我希望我们之后有机会再录一集房地产相关的，没问题。OK， 好，空服员转房地产啊，没问题，这个故事听起来非常励志。可以。好，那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边，非常感谢各位听众的收听，那欢迎大家下次再继续收听长途夜车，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